说到中国与非洲国家的关系，就不得不提到一个国家，那就是安哥拉。安哥拉将一半的石油卖给中国，成为中国石油的安全屏障。而中国一直把安哥拉排在援助非洲计划的最前面。非洲有那么多的国家，为何中国会对安哥拉如此重视呢？这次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。安哥拉位于非洲西南部，国土面积为1246700平方公里，首都卢安达，西濒大西洋。安哥拉北部为布满热带雨林的刚果盆地，南部为纳米布沙漠，东部地形较西部崎岖。安哥拉大部分人口生活在该国西部，从地图上看，最适合与安哥拉交流的应该是美洲大陆，而中国则是相距较远的国家。安哥拉国内的石油储量非常丰富，海岸线长1650公里，沿岸共蕴藏了超过131亿桶的石油。因为石油的原因，即便是相隔万里，中国也必须要建立亲密的合作关系。据数据统计，在过去的一年里，中国进口石油量再创历史新高，对外依存度也攀升至73%，其中有五个国家主要承担了大部分的石油来源，从沙特阿拉伯进口的8491万吨，俄罗斯进口8357万吨，伊拉克进口6011万吨，巴西进口4218万吨，安哥拉进口4178万吨。这里面不乏一些传统的石油出口大国，安哥拉正是非洲最多的那个。安哥拉的年产石油量在8000万吨以上，其中一半的石油都卖给了中国。一个国家将一半的石油卖给另一个国家，无论在商业上还是外交上，都算不可思议。要知道，中国与安哥拉能源合作始于上世纪90年代初，当时中国开始从安哥拉进口石油不过20万吨，从20万吨到4000万吨是如何做到的？这里主要是安哥拉自己想了个办法，简单了来说就是石油换贷款。2002年，安哥拉结束了长达27年的内战，国家趋于稳定，接下来就是要发展，但要发展得有钱，可安哥拉没钱，就只有石油。按照一般的想法，安哥拉可以卖石油赚钱，然后慢慢恢复经济，但是这样来钱太慢，并且基础设施不完善，安哥拉的石油开采量根本不够，所以安哥拉想以石油为媒吸引外资和外援。当时中国已经有成熟的对非开发经验，于是与安哥拉一拍即合，定下了安哥拉石油换中国贷款的合作模式。2004年，中国进出口银行向安哥拉提供了第一笔20亿美元的贷款，全部用于其国内基础设施建设，贷款以安哥拉出产的石油来偿还。2018年，中安又签署了信贷协议，中国国家开发银行向安哥拉提供20亿美元的贷款，用于支持该国经济发展。在过去的十几年的时间里，中国向非洲大陆提供了超过1400亿美元贷款中，安哥拉获得了大约30%。而作为回报，安哥拉只要专心的去给我们提供石油就行，其他的现代化基础建设都不用操心，我们全部都能解决。中国对于安哥拉的发展真的是诚意满满，中国与安哥拉的石油合作堪称互利共赢的典范。安哥拉如今的经济基本全靠石油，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估计，安哥拉对中国石油换贷款债务约占其 GDP 的15%，石油占安哥拉税收的2%和出口的95%。通过与中国合作，不仅卖出了石油，中国还帮助安哥拉建立了完整的现代油气工业体系和各种基础设施。对中国来说，与安哥拉合作，从一定程度上讲，能打破欧美可能会拿来做文章的石油封锁。安哥拉作为原葡萄牙殖民地，后来被古巴影响过的国家，受英美势力影响小，与中国对接顺畅，共识广泛。另外，基础设施接受中国大量援助共建，彼此需求度高，互补性强，政治关系稳定，能够很好地保障石油供应的安全。在国际贸易物流上，安哥拉的运输路线比波斯湾、红海等主流石油运输路线受牵制更少，这不仅扩大了石油供应链，分散了风险，还能让我们在非洲各国面前展现一下自己作为大国的实力，这样就可以让非洲的兄弟们能够更安心地支持中国。安哥拉是全球第一个提出以石油作为担保举债的国家，这一贷款安排为安哥拉的基础设施开发项目带来了可观的资金，但也有一定的风险。如果油价发生下跌，国家就会遭殃。进入2020年以来，新冠肺炎疫情引发的石油价格暴跌，严重打击了安哥拉。原油价格跌至1991年海湾战争以来的最低水平，美国石油期货价格也在历史上首次跌至负值。这次崩盘严重削减了安哥拉的石油收入。由于贷款被认为与谈判时的石油价格有关，该国必须在原油价格下跌时向贷款方运输更多的原油。如今的安哥拉迎来了自己的债务困境。不过幸运的是，谁让他们是跟中国合作呢？当安哥拉要求减免债务时，我国有关部门和金融机构就与安哥拉方面进行接触，相信会找到一个最新的平衡点，来保证两国共赢的前提下解决当前的困境。这次的事件再次证明了中国是一个有责任有担当的大国。如果换成其他国家，安哥拉可能早就名存实亡了。对于那些在国际上抹黑中国的声音来说，无非就是担心中国这样追求共赢的国家一旦强大，那么他们就无法压榨其他弱小国家去获取利益。
利益了。环顾世界，个别国家不负责任、疯狂至极的单边主义和霸凌行径正产生越来越大的危害。如果任其发展，国际法治、公平正义、和平互信将荡然无存，世界将永无宁日。无论国际风云如何变幻，中国始终站在多边主义一边，站在国际正义一边，坚定维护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，反对霸权主义和霸凌行径，反对唯我独尊和强权政治，共同致力于构建一个持久和平、普遍安全、共同繁荣、开放包容、清洁美丽的美好世界。